入秋雨季，巴尔干半岛，风带着地中海的湿气，阴天。如同海水和游客，在阳光时来临，随冬令时退去。贝莱古城，岩石做基底，小教堂，小城堡，小酒吧，钟声响起。在几百年前，城堡的主人曾在天气好的时候远眺威尼斯。还有阳光下的古斗兽场，千年前的震耳欲聋。阴雨也好，阳光也好，现在都安静下来，宏大而包容万物。时间在克罗地亚是这样的礼物，游客不多不少，人高大简单，爱笑很清透。希望你也来看看亚德里亚海边的沉默和善意。一杯美酒是托斯卡纳最地道的馈赠，而一捧海风则是克罗地亚最动人的篇章。欧洲的时光在这里流淌出最别致的韵味。